正常我们的呼吸中止每小时次数应该小于5次，也是48.2次每小时。48.2次。哦，这是属于重度的呼吸中止。哦，现在移动我身体都好难哦。你就不要乱动身体。我动不了身体。不用动。我发现麻醉的人好像起不小孩子。起来了，动不起来。你是我们期望的病人。哦，真的哦。有人我调个1、2个，他就会觉得很不舒服，早上起来这边就会痛，只是他能调量很少。对啊，但他就适应良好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Steve， 欢迎回到我频道。今天是久违的医疗系列，在2024年改变我人生的一个重要手术。好，那今天影片开始之前，还没有订阅我的人，记得订阅我的频道加开启小铃铛，另外别忘了追踪我的 IG。历经了4个月，终于要来跟大家分享我去治疗打呼的历程。只能说做这决定真的太正确了。现在就跟我一起来回顾吧 ，Go！现在超晕，对吧？这样就对了。晚安。对，晚安。睡着了。对。他这样算打很大声算对不对？所以我很痛苦。可以理解。通常都是枕边人真的很大声。对。好咯。检查做好咯。还好吗？睡得好吗？蛮好的。秒睡啊。是秒睡哦。而且超级快哦。真的。检查也很快。会觉得很像飘在云上走路的感觉。对，它很晕。先休息一下。先休息一下，对。就是睡眠觉做起来有呼吸中止。哦，真的。正常我们的呼吸中止每小时次数应该小于5次，也是48.2次每小时。48.2次。哦，这是属于重度的呼吸中止。哦。5到15是轻度的，15到30重度，30以上就是重度。哦，所以48是属于重度呼吸中止里面。OK。当然，重度呼吸中止只是睡觉的时候记录你的气流不顺而已啦。我们还是要看有没有合并缺氧的部分才是最重要的。所以你平均血氧会掉到92，也是低一点。正常你现在去量应该是98、99以上。睡着之后会掉一点，但是也不太会掉于95啦。所以平均92还是有一点点缺氧。那最低会掉到78。那很低。那也是低的。那你这一次监测的睡眠时间有26%。血氧小于90的，所以这也是稍微严重一点的缺氧。所以我们要解决的主要是还是缺氧为主，因为缺氧对你的健康还是会影响，不只是打呼。当然你想解决的打呼跟呼吸中止当然是有一定的关系。呼吸中止大部分都会打呼，但打呼不见得会呼吸中止。所以现在你想解决跟我们想要解决的可能会稍微不太一样。我们要解决的主要还是缺氧呼吸中止，因为会影响之后心血管、脑血管都会影响。顺便如果治疗可以同时解决你想解决的问题，或者顺便让你白天精神好一点，当然最好。知道你睡觉张嘴呼吸吗？我知道，就是嘴巴起来，口都很干。这是你睡着之后嘴巴打开，我从嘴巴照的。这是你的舌头。这是你的软腭。如果舌头比较大，或者舌头往后倒，其实后面就有一部分被挡住，你的嘴巴的空间是看不到你的小舌头。是。那我们这里是从鼻子进去啊，所以这边是你的左边鼻子，这边是右边鼻子。所以左右都有一点鼻中隔弯曲。所以你的空间如果鼻周有肿，这空间就变很小。所以两边其实空间我觉得都不大。这一段就是比较松软会塌陷，就是呼吸中止或打呼最主要的地方。是。其他都有一些
软骨硬骨，所以它不容易塌陷，所以这一段最主要。所以我们从鼻子看到后面，看哪边在打呼或者是呼吸中止的时候塌陷比较厉害。所以从鼻子进去看到咽喉就是这样。你的空间其实就没有很大，稍微狭窄一点点。那当打呼出现的时候，你的前后整个就会塌到几乎让空间没有。所以我们只要把下巴一往前拉，这个空间就会变到这样。哦，所以只要你嘴巴带着指压套，它的空间就会大到可能不会震动，不会塌陷。是，所以打呼跟呼吸中止可能就可以解决到一大部分。是，然后我们再往这个下面看到更下面咽喉，你的舌根因为嘴巴打开，舌根会稍微往后倒一点，对，但是还不至于会影响呼吸道全部塌陷的。但有时候在随着你睡觉呼吸的时候，这个会阴软骨就整个塌陷到后面去，所以你的空间有时候被下面的一个软骨也会挡住一部分。那这时候一样，把下巴再往前拉，是一样，整个空间又打开。今天模拟的一个下颚前移的自然牙套都可以解决这个问题。OK， 当然呼吸中止治疗模式不止牙套啦。是手术的话，因为你毕竟下面那个会阴软骨会有一部分时间会塌陷的。对，那这个地方的手术基本上比较麻烦，因为它要插管麻醉，所以在诊所就比较不适合做到下面咽喉的治疗的部分。那上面的呼吸道鼻塞当然手术可以解决，因为你如果要用呼吸器或自然牙套解决，你鼻塞的时候是很难戴这些睡着的。因为自然牙套也是要让你下巴往前，嘴巴稍微闭着。所以当你鼻塞，你要张嘴呼吸，但是我们的治疗又要让你嘴巴闭着，对，通常就会进行，就会戴不住。所以等于手术就是鼻子跟上颚的地方。这个可以解决打呼，但是刚才讲的，我希望解决的是呼吸中止。那呼吸中止其实影响的到底？你这个年纪有时候不见得会有很明显的症状。我们呼吸中止临床表现已经说3型，一个白天嗜睡，一个是睡眠品质不好，失眠的问题，一个是几乎没什么症状，所以很多人其实都没有检测出来，都有的感觉。有的是混合，就是你白天也是睡精神不好，晚上睡眠品质也不好。对，但是会不会有一些严重的共病症，像心脏或大脑，倒不见得有。但是随着年纪，如果不去处理，一定慢慢有一些影响会慢慢出来。那我会问，像呼吸中止，它会跟肥胖有关吗？还是？很有关系，但是不是每个呼吸中止都是肥胖。它是主要的危险因子。我们呼吸中止真的6-7成体重都是高的。但不是每个肥胖的都会呼吸中止啊。它不是等号，只是它是很重要的危险因子。有一些关系。所以你如果之后有一些有一些治疗维持好的话，你体重不要增加，它的效果就一直维持。蛮晕的对，就一直晕哦。那这样插鼻管怎么弄？你怎么还可以讲话？因为跟上次会不一样啊。现在移动我身体都好难哦。你就不要乱动身体。我动不了身体。不用动。我发现麻醉的人好像小孩子。起不起来了，动不起来。他会把它潜意识的一些。真的，好像小朋友。没错，小朋友。小朋友，你可以不要。抬不起来，抬起来都没办法。真是可爱。真的好好笑。抬起来。你就不用抬起来。他等下手术应该就不会讲话了吧？就要提醒他。对啊，不然医生怎么？对啊，就有些会聊天，真的。他是不是睡着了？嘴巴张开了？他是真的也比较紧张一点。对，没声应该是睡着了。哎呀，怎么又突然讲话？正常啊。OK。现在还是点滴啊？打点滴啊。已经差不多了，晚安哦。这样很好吃啊。还是炸鸡。还有辣炒年糕。辣炒年糕？韩国。对啊。你现在是在韩国吗？我也不知道哎。很多。很多什么？炸鸡哦。醒了。你现在是醒了？醒了。那你干嘛那么大声？喝不了口水，怎么的？可以的，麻麻的啦。麻药还没有全部退。那去喝一点水就好了。喝水。头会晕。你眼睛张开了你头会晕。好像蛮晕的。蛮晕的因为给了蛮多止痛药物。对啊。所以他会比较晕一点，是正常。OK。冲不了口水。可以的，可以的。怎么办？麻麻的，对不对？没感觉。跟不上去。好，没关系，等下我们做起来就好了。我觉得他好像没清醒。手术很快哦，帮你把灯都开了哈。多久？不到1小时。厉害。我觉得你讲话一直变得怪怪。那
你刚刚感觉到在烧或切什么的？没有，你看，我就说你怎么可能会感觉得到？一定感受到有插我鼻子。插你鼻子。对啊，你眼睛张得开吧？眼睛张开哦。一直讲话，有，真的。真的，一直跟我们聊天。哇，说去喝居酒屋，你也说你要去。太夸张了。因为术后就想要让你通，所以没有塞太多止血的东西，反正它是表面烧灼，就是跟你一般不小心弄到流血破皮那个其实一样，所以回去等你的凝血功能发挥，它基本上就不太会有很多的鼻水带血丝了。帮你把鼻水清一下，你现在应该是呼吸可以吸得到气吧？有吸到喉咙感觉，喉咙，哦，吸到喉咙。嘴巴我看一下哈，塞进去了。塞进去了。来嘴巴，啊，来慢慢吞一下哈，不会呛到吧？对，血红垂只切掉一部分了，没有全部切掉了，因为它还是有一些功能了，所以我们只把过长的部分切掉，所以你的根部都还在，所以你之后的形状还是会看到这样，只是没那么长。嘴巴就只做血红垂的部分，能量我们有往根部多打一点，所以它会慢慢硬掉，就不会在那边浮动。啊，鼻腔主要是解决鼻塞，让它吸流顺畅一点，所以等伤口恢复，从前面一直到后面大概顺畅，嘴巴就尽量就要闭着。那伤口在恢复之前都有机会像一些鼻水带一些血丝都有可能啊，基本上这个不会到喷大流，所以不用太担心。放着一个那个棉花这样压着，基本上都会止。只是它有怪怪的感觉，是不是？麻药还没退，因为这边也是有打麻药，所以那个打麻药的异物感可能会有1-2个小时哦。所以这1-2个小时还没退之前，不要吃太烫的东西就好。那之后呢？不要呛到都可以吃啊，你想吃什么都可以，这个不影响。只是那个小伤口就跟嘴破，会不会痛到让你不舒服？要不要吃到止痛药或者是喷到止痛药就看每个人了。啊，鼻子就等1-2礼拜那个雷射的伤口抓比较好，回来清一次大概就差不多。好啊，所以今天回去主要看血丝多不多，那喉咙这个伤口会不会很痛？啊，如果会很痛，止痛药都有。哦，今天止痛药开了2种。好哦，如果痛就吃没关系。好啊，如果回去鼻血多也有鼻子的药，也可以吃。好啊，今天回去就不要吃太烫，因为那个伤口烫的会稍微刺激一点。好，他想吃什么应该都 OK。好，现在是通的，通的，蛮通的，蛮通的。人生没有痛。就是有感觉有从鼻子吸到喉咙的感觉，对，以前都没有这样过都没有这样过。那其实就是剩下嘴破的伤口，你会看到那个白白的一片一片，就是伤口在长，就跟我们的舌头、嘴唇有破，就会慢慢的形成白白，那就表示组织已经慢慢长过去，要到完全好就变到红色，所以它慢慢的形成正常的颜色就结束了。不过现在可能还是会怪怪的，因为它还没到好。那上面那个上面有个红红的那什么，哦，那是雷射的地方，感觉好像痛都是上面。那边那是同个地方，这就是同一个地方。我想说只是它神经，因为那边都是有神经分布，所以它甚至会传，有人会痛到耳朵，有人痛，有人痛到肩颈。了解。现在有鼻塞吗？鼻塞有，这边比较塞。两边会轮流开始塞，然后原本是右边比较塞，然后到前2天左边都还是会有稍微有些血，然后后来就没有了，那右边都是留那种组织液的感觉。因为你鼻动的是弯这边，所以这边通道我觉得还是会稍微小一点点。今天会帮你清到比较通畅的哦。好，帮你加一些那个结痂。好，忍耐一下。OK， 这就是我们黑色会形成的东西。现在应该通了吧？左边。哇，很通哎，哇，有没有获得新世界？有。今天还不会到最痛哦，因为都还有一些东西慢慢产生，所以之后就靠你自己把它清掉。好，那之后可以比较大力的。可以哦，今天看起来伤口是没有问题，你想怎么清就怎么清啊。当然偶尔不小心擤破皮还是会流血，是那不要害怕就好。
那之后等鼻子畅通就要训练闭嘴呼吸了。哦，现在呼吸两边都是顺的吗？很顺，因为我平常最近都是拿卫生纸会塞着，因为它会一直流嘛。今天这样做完就不会那么多了。所以如果流出鼻水，把它擦掉就好。所以你要擤把它擤干净。OK， 伤口没有问题，放心。好，谢谢。哇，这么多。如果它已经慢慢脱落，其实你大力擤应该是可以把它擤出来。哦，难怪你一直说你塞塞的。对啊。这样左边顺吗？有，太顺。瞬间顺。没错。那这样右边顺吗？有，可以。喉咙往上头看一下，差不多了。因为已经完全长到几乎粉红色的颜色。对，不像以前有伤口的痛，就是好像感冒喉咙肿的那种痛感。鼻子完全自己擤出来就结束了。因为毕竟今天这块我还是硬夹的，对，所以它的伤口还是会有血针薄薄一层，还是要把它擤出来才会完全通畅。好。我有发现他现在好像还是最早又张嘴，是因为他就是还有那一口。没有，之后不会那么习惯，你马上鼻子顺畅，嘴巴就闭着。所以肌肉训练就是闭嘴呼吸还是要练习。好，要不然你就算鼻子畅通，你还是习惯口鼻呼吸啊。所以有些人没办法在短时间你鼻子畅通，马上就改变，所以还是要做一些调整跟训练。好吧，好，OK。你先感觉一下会不会太紧？稍微感觉一下，应该还好吧。还好。如果紧到痛的话，要跟我们说。好。一点点挤没关系。好。我们换下面哦，一样侧面进去再转正。好。好，摇起来，我们看一下。你先感觉一下，会不会觉得关节有什么异样或不舒服？目前好像还好。你再感觉一下，咬着休息一下。一样再帮我感觉，因为我往前调了，帮我感觉一下会不会有觉得颞叶关节很紧或不舒服？牙齿的部分你应该是很准，没什么问题。那关节的部分你帮我感觉一下，会不会有很紧或不舒服的状况？没有，还好，再咬久一点没关系，因为他睡觉其实是带一整个晚上，所以你就咬着感觉。应该睡觉他是就这样闭着就可以了。对，它会要卡住，把你的下颌往前，对，放轻松摇起来。一般会建议他在睡觉前大概30分钟就先戴，不要到睡觉那一刻才戴。好，甚至说1个小时都可以，反正你提早戴，提早睡觉就可以。好。你要睡觉的时候就比较不会有觉得存在感。酸的话也是正常的。一开始前几天可能会有点酸，那个是还好，或者是你早上起来，前半个小时觉得这关节位置怪怪，那个都还好。如果半小时后它就消失，那就没有关系。OK， 它其实很简单你就是侧面进去，然后转正，好，然后对这2根门牙 ，OK， 对准之后就往上压。好。然后拿的时候呢，记得不要去搬到这个东西。好，它是活动的部件，它跟这个是分离的。我一直搬这边，它容易掉下来，所以可以的话，我们可以伸到后面，然后往下推。你的松紧是刚好的，或许你在前面这个地方有没有？往下拉一下就下来，好不好？左右一起拉 ，OK， 对准，然后往上推，好，然后对准拉下来，OK， 然后下面一样的意思下面就没有什么特别需要注意，就是一样左右往上推，好，然后一样对你2根门牙 ，OK， 对准压下来，好。它卡住就可以了。摇起来，摇起来，摇1。对，牙齿都在里面。OK， 好。清洁的话，你说如果真的很脏，是买那个假牙的清洁。假牙清洁定。清洁定，就是装点水然后丢进去。对，有看过。有。拿你的漱口杯把它丢进去就好了，大概泡个5到10分钟，这样就好。 OK。这个你应该大力擤得出来。对啊，因为我右边怎么弄都弄不出来。它左边是弄出来很大坨都。现在没有大坨的，放心。你现在应该也是顺的吧？现在左边就蛮 OK 的，但这个大概会持续多久？这个分泌物？你说黏水那个？对啊。现在看起来我觉得还好你只要有喷药应该不会太多。你有喷药吗？我都没看到你喷。有啊。现在看起来还算干的。
除非你感冒或者是遇到过敏源，它鼻水分泌会比较多一点。要不然通常鼻子黏膜纤毛功能长好大概1个月左右，就完全到正常大概1个月。喉咙呢？喉咙都 OK。终于不用再吃止痛药了。吃多久？2个礼拜。2个礼拜有哦。有这么久？有，他有吃2个礼拜。那可以帮我看一下。对，都正常。睡眠有好一点吗？你自己？睡眠我自己觉得有比较好。方便的。我觉得这一次去欧洲戴牙套之后啦，我的起床频率有减低，大概打它1次而已。以前可能会一直弄这样。所以牙套你戴得住？可以。他就是想要问说，戴牙套啊，就是如果他嘴巴是还没有闭起来呼吸的话，那这样子是不是呼吸中止的问题，就是他还算没有改善的？还是会有一点点，可能会没办法达到很好那个程度。大家好像都还是习惯用嘴呼吸，不知道要怎么改善。牙套还可以调整，就是好它有空间。不然就训练你的肌肉啊，你的舌头肌肉啊。你这要怎么训练？它有一些辅助器的工具，这样。好。嗨，各位，我来分享我术后这1个月的心得。那我们最后选择的是，我们做了悬雍垂的切除跟鼻息肉，因为这个恢复期间有稍微问过，好像是比较短，刚好卡在我们要去欧洲，剩差不多2周多一点时间，所以我们就选择这手术。那在手术完之后，其实当下感受我觉得都还 OK。没有，手术刚做完那瞬间鼻子很痛，是完全我觉得哇，原来我以前是这么塞，就是现在可以呼吸到很多东西这样。然后后来过了到晚上就开始陆续会一直流血啊，流一些分泌物什么的，鼻子就会开始越来越塞。那塞住之后，我也想说索性就不呼吸了，因为根本就没办法用鼻子呼吸，两边都太塞，所以我卫生纸其实长期塞着。那一拔掉的时候，其实都可以发现上面很多血啊跟分泌物，然后都是靠喉咙呼吸。那其实前面1-2天都很 OK， 到第2天晚上的时候，在吃东西的时候，因为医生有说，只要你吞咽吞得下去都可以吃，比较没有恢复期的问题。结果我在吃一个蒸蛋的时候，不小心没有吹太凉，烫到，就一烫到是一发不可收拾，完全就是让我跟小帮手很紧张，因为对我们要去欧洲了，那时候剩多久？还有2周啦。然后那2周我就变成很多东西完全真的没办法吃，只要有点硬的、有点烫的，我吞的时候或是温的喝的时候都会很痛。然后我都只吃冷面，就是便利商店卖的冷面或是布丁。那冷面后来又发现它的调味酱很咸，那只要是调味太重了，有点咸的这种也不能吃，因为吃了也会刺激到我那个伤口，所以整个就是很不舒服这样。那好家在是一直到了出发前的2天就开始 OK， 我们有慢慢测试一些，像先吃点预饭团啊，好像已经恢复的差不多了。那在术后到出国前这段时间，其实我们有下载一个 app， 然后还有去测那个分数，其实分数都还蛮高的。但医生有告诉我们，因为你刚手术完，鼻子还是会塞住了，所以可能要一段时间之后才会比较好。这个同时也是我们出国前最后一次回诊，那我们就拿到了牙套。接下来就是去了欧洲来开始测试戴上牙套之后的效果。那这个其实就可以来问问看小帮手，因为他最清楚我的口红打呼感觉是怎么样。那时候拿到牙套之后，就是我们去欧洲了，然后以前他打呼，我会一直打他，对，就是因为他真的很吵，没错，我完全没办法睡觉，然后我也没办法睡，对，因为我打他，他就为了要让我睡，他就不睡，对，然后后来我们就开始测试，我就觉得我打他的次数变成只有1次，虽然好像在中途打呼大声的时候，我还是听得蛮清楚，因为我戴耳塞，然后我基本上每天都有睡好。对，其实在出国这段期间啊，我那个鼻子其实我觉得都还是有塞的。出国回来之后也有再去给医生再去确认过这样子。然后后来我们回去在睡觉在开 app 的时候搭配牙套，其实我的分数就已经从原本100多分降到只剩20。没有，在这之前有降到50几。对，中间有降到50几啦。30几才20几。对。
后来最低就是20几，是我目前现在的状态。我现在的状态就是已经确实都没塞，完全好了。我觉得鼻子是蛮重要的，毕竟我舌肌力也还没有练好嘛，所以睡觉嘴巴都还是会张开，所以难免会有影响。而且我是长期以来都这样子，所以短时间内要改善，的确就会有相当的一些困难吧。所以后来我们在回诊的时候，就跟他们提到这个问题，因为我嘴巴还是会张开嘛，他就给了我一个矫正器，叫我回去练习舌肌的训练。训练过后，就从3级又降到20几分。那我觉得这个分数就让我觉得非常棒，而且它显示出来的结果是已经没有像以前，我以前是很多那种超大声、超大声、超大声，那超大声已经不见了，安静的时间变多了。那我觉得还有一个非常让我觉得很重要，就是我的睡眠时间变长了。就是我以前很常是在半夜睡觉的时候会很容易醒来，就不知道什么原因，但我就会自己醒来。那醒来次数可能就会2到3次不等，品质本来就没有很好。那早上就很容易会度过。那像我目前到现在，我觉得我上班的时候，从欧洲回来开始上班，1个多礼拜来的时间，我觉得每天早上的精神的确比以前好太多了，就不会像以前我是一开会，然后就开始在底下就老板在讲话，然后就一直度咕，然后就必须一直捏自己。但现在就不会有一早很累的问题，所以我觉得非常的棒，就是动这个手术，我觉得是蛮值得的。你是睡觉的时候觉得会有点开开的？是你发现的还是他发现？他发现的。早你怎么会发现？因为他也会觉得我嘴巴会张开啊，然后我自己醒来之后就发现，以前刚装的时候，感觉不一样。大概只能开这样而已嘛，然后现在可以开到这样，就感觉不同。适应力很好。等一下我们去拿一个供。你有觉得往前吗？还是觉得差不多？往前会有什么感觉啊？比较酸，位置感觉不一样，比较酸也算是一种表现。没有酸的感觉，就觉得差不多。好像差不多。你再咬一下，我们感觉一下。我让你躺3到5分钟，等一下哦。好，你是我们期望的病人。真的哦。有人我调个1、2个，他就会觉得很不舒服，早上起来这边就会痛。他就没有办法再一直戴着。你要让他试啊，只是他能调量很少。对啊，但是他就适应良好。也是我们最喜欢的人。我现在就来分享我术后第2个月的心得。整体来说，我觉得非常满意，就只能用这4个字来形容。怎么说呢？我们现在讲我们 APP 的分数，到现在第2个月的时候，我测下来的分数只有13分。我觉得是非常棒的，因为整体啊，我打呼的频率已经降低非常非常多，而且也越来越稳定。那稳定的意思是指说，几乎就是小光头可能1个礼拜，他可能只会突然听到我某一次瞬间大声而已。那他1个礼拜可能会叫我的次数就只有1到2次而已，不会像以前可能1天1个晚上就5分钟就挂。对，差不多，因为我一睡着马上就打，所以整体我觉得非常棒。这边的话，我就是改善呼吸中止嘛，还有打呼的问题，我觉得一次解决我非常多，生活品质也变比较好，那睡眠品质也是。那我们可以来问问看我的枕边人，他应该感受最明显。小汪总觉得怎么样？我真的觉得做这个手术太好了，真的救了我，也救了他。没错。另外就是他是说这个月完全没有戴耳塞了。真的。对，然后我一样可以睡得还不错。那因为我这边的话，我是还有鼻中隔没有弄嘛，但我觉得以目前现在的状况，其实我真的非常满意。现在就觉得说目前不需要动。对，目前可能还不需要，但如果可能之后又变胖了或干嘛，我觉得其实多少都有关系啦。还有这第2个月舌肌力的训练也好，然后各方面我觉得还有一个很重要是可以分享一下，就我在睡觉的时候，因为我有戴牙套，我选择是牙套。那牙套我们也有不断的去调整，然后我在睡觉我也会尽量用大脑意志力告诉我尽量不要张嘴之类的，我会想办法去控制啊。但好像医生有说，就是大家睡觉难免嘴巴都还是一定会稍微张开，只是张开的幅度大小而已。对，所以牙套就是帮助我们尽量 hold 住啦，然后主要是把我那个呼吸道稍微撑开嘛。那我觉得
这样子的第2个月下来，就是这样的结果，我们真的是觉得非常棒的。那我们现在就来分享术后第3个月的心得吧。那第3个月，我觉得整体上跟第2个月其实差不多的，只是在这个月我们重新做了一次检测，呼吸中止的检测。那检测完之后，我原本从1小时48次是重度，现在已经变1小时14次轻度。那我觉得整体对我来说非常满意，因为都是往好的方向去走，而且是越来越好。那我们就可以来问问枕边人的想法是什么，因为他在旁边最清楚。我觉得整体跟第2个月差不多，可是确实有往越来越好的方向，然后完全我都没有再戴耳塞了，然后很偶尔才会有比较明显一点的声音。基本上我身为枕边人都可以一觉到天亮，所以很棒，真的是蛮棒的。而且在一开始以为还很肿的时候会不会没有办法那么好，结果还是要有信心啦，因为其实医疗团队都非常帮助我们。中间过程有很多问题一直咨询他们，他们也会很热心的马上回复。所以我觉得如果真的有这样困扰的人，真的可以去咨询看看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到这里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帮我按赞加分享，并且订我的频道加开启小铃铛。我们就下次见喽，拜拜。